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朝哥。很多朋友炖鸡肉的时候都是焯水或者是直接下锅炒，其实那样做是不对的。如果焯过水的鸡肉吃起来比较柴，如果是直接炒又不好吃，口感是没有那么鲜嫩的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不腥不柴的小技巧。首先我们准备半只鸡，将它对半切开。切开以后，我们把鸡肉给它剁成小块，这里我们不要剁得太小，尽量的给它剁大一点。正所谓大口喝酒，大口吃肉。鸡肉全部剁好以后，装入碗中备用。碗里面加入1勺食用盐，再加入1勺普通的面粉，然后下手给它抓拌一下，抓拌均匀。因为食盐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而面粉也有很强的吸附性，可以吸附掉鸡肉中的血沫和杂质，所以我们尽量给它多抓一会儿，抓拌均匀，让鸡肉的表面都能裹上一层薄薄的面粉，一直抓拌到粘熟的感觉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用流动的清水再一次给它清洗一下，把鸡肉表面的食用盐和面粉全部彻底的给它清洗干净。我们这里尽量多冲洗几遍，一定要把鸡肉里面的血沫全部给它冲洗干净，特别是里面的面粉和食用盐，像用流动的清水冲洗的话就能清洗干净了。所以我们第二遍清洗的时候也要给它多抓拌一会儿，抓拌均匀以后再把里面的水全部给它倒干净。倒干净以后，我们再一次用流动的清水再一次给它清洗一下。像我这样冲洗个2到3遍之后，鸡肉中的血沫全部冲洗干净了，控水捞出来，放到漏筐里面挤干水分，把里面的水分全部给它挤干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倒进一个大点的碗中，碗里面加入1勺生抽，1勺蚝油提鲜，再加入1勺胡椒粉，然后下手给它抓拌一下，抓拌均匀，让鸡肉充分的吸收料汁，更加的入味。这里有一个小技巧，大家在腌鸡肉的时候切记不要先放盐腌制，不然出锅后的鸡肉比较柴，口感不好。所以像我这样腌制就差不多非常的鲜嫩了。把鸡肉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些干香菇，然后倒入温水，我们把干香菇给它浸泡一下，大概也要浸泡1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黄心土豆，土豆去了皮之后将它切成条，然后把土豆给它切成滚刀块，土豆不要切得太小，切成我们视频中这样就可以了。土豆全部切好以后装入碗中备用。把土豆全部给它浸泡一下里面的淀粉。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块生姜切成薄片，再准备一些大葱给它切成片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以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青椒，把它切成条。青椒是用来搭配颜色的，放一点青椒更加的好吃。青椒切好以后倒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红椒，也切成条，然后把红椒给它切成菱形片。切好以后和青椒放在一起。准备一把小葱，把葱叶和葱白分开切，把葱叶给它切成葱段，切好以后倒入碗中备用。这个时候我们的香菇也浸泡好了，我们简单的给它清洗一下，把里面的灰尘全部给它清洗干净。
香菇全部清洗干净以后，控水捞出来，放到另外一个碗里面。我们一定要把香菇给它多清洗2遍，把香菇里面的泥沙和灰尘全部清洗干净，然后挤干水分放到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2个八角，再准备1勺的花椒，先放到碗中备用。接着起锅加入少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，我们把花椒和大葱全部放入锅中给它翻炒一下，把所有的大料全部给它炒香就差不多了。全部炒香以后，再把鸡肉加进来。这里我们炒鸡肉的时候，一定要给它炒出多余的水分，一定要把鸡肉给它炒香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你都看到这里啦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我们要把鸡肉给它炒至两面金黄，把它多余的油脂给它煸炒出来，这才是炖鸡肉最鲜嫩的做法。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没有这样做过。炒熟以后，我们再加入1勺黄豆酱，少量的食用盐，再加入1勺老抽上色，然后继续快速的翻炒一下，翻炒均匀，这样炒出来的鸡肉又入味又好吃，吃起来真的是非常的香。全部给它翻炒均匀以后就差不多了，然后准备1壶开水放到鸡肉里面。这里我们一定要加入开水，如果是用冷水的话，鸡肉就会萎缩不好吃。开水加进来，我们用勺子将它整理一下之后，接着我们准备一个砂锅，把香菇放到砂锅底部，用筷子将它整理一下，然后我们再把土豆加进来，土豆给它整理一下，整理平整就可以了。整理好以后，我们所有的鸡肉全部倒进砂锅里面，倒进砂锅里面，我们再用勺子整理一下，整理好再盖上盖子焖个20分钟。20分钟时间到了，我们再打个锅给看一下，哇，太香了！再把青红椒也加进来，青红椒加进来，我们再整理一下，整理好再盖上盖子焖个5分钟。5分钟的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锅给看一下，鸡肉像我这样做就非常的美味了，而且鸡肉非常的软嫩，香菇吸住了汤汁也非常的好吃，特别的香，土豆也吸住了汤汁，软嫩，吃起来脆脆的，非常的入味。一道非常好吃的炖鸡肉我们就这样做好了，这样炖出来的鸡肉下酒下饭都非常的不错，就算是来了这的客人都非常的有面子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